嗨，大家好啊，今天是老王12月10号周五，给大家预测或者回顾一下，预测一下下周的重要的经济数据，还有上市公司以及我对股市的看法。首先，我们来说一下股市的看法吧。那么今天呢，SPY 就是标普的这个 ETF 今天创下了一个 closing 收盘新高。这昨天咱们在直播里面也讲啊，如果咱们是看时间之窗的话，我们是来到了三浪，昨天给大家看了三种不同的版本。那么如果说大盘在持续不断的走高，而且配合这个12月13号时间之窗的话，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收盘高呢，因为前期呢473.54呢是一个高点，所以我们非常可能在周一或者周五或者今天就是已经是短期的一个顶部了哈，然后呢，或者周二，可能在下周呢会有一个短期的顶部，然后呢，咱们会见到一个12月26号是下一个波浪理论的黄金斐波那契的系列指数啊，这个关键的时间之窗。所以大家可以注意一下，也就是说，我们短期可能面临了一个短期的顶部，然后开始有可能会进行 pullback 当然，这个一浪如果上涨的话，它的幅度会非常非常的大啊。如果等于三浪的话，那么苹果呢也非常凑巧呢，它现在媒体呢都在渲染3万亿的市值，也就是达到182块钱。所以会不会在周三、周一的时候，当苹果冲击182，就可能是一个我们讲一个非常重要的变盘的一天呢？就是在182，这个非常值得大家注意哈。所以对于下周股市呢，我觉得是一个高开低走，因为下周呢还有包括一些非常重要的，就是一些经济数据吧，特别是周三的美联储会议，这个是全球瞩目的哈。从现在这个南非病毒没有想象的那么厉害，这也是使得央行可能下足决心准备提前退出资产购买或者加倍资产购买。那么今天的 CPI 数据就是周五的 CPI 数据呢，是它的增幅呢是6.8%，低于市场的7%的一个增幅啊，所以这个使得市场呢暂时松懈了啊，就是认为这个可能是一个。就是短期的通货膨胀的顶端。那么下周呢，还有 PPI、核心 CPI、零售数据，零售数据也是一个恐怖数据。周三还有 FOMC 这些 meeting。周四呢，还是失业金人数申请，这次失业金人数申请创下1969年以来的新低。在业绩方面呢，我觉得下周可能关注的是下周四的 FedEx。还有这个下周四的 FedEx，还有这个 iRaven 这个就是非常重要的这个电动汽车啊，它是在周四的盘后啊。周三的话，我们有 Lenar 这个房地产，还有这个 Nordstrom。Trip.com，周四呢我们有 FedEx，所以下周的数据不多啊，但是呢，也就只几个，特别是 RIVN 这一个，当然它现在还没有交货量啊，所以应该说，意义不是特别的大，所以对于下周股市呢，我认为是一个高开低走的走势，特别是苹果的走势特别值得我们注意，因为182元的3万亿的市值，这是一个媒体的。非常关注的，其实全球呢就是22万亿的这个美国的 GDP 啊，所以这个等于苹果它等于是1/10的美国，这是非常非常庞大的啊，所以这个非常可能会变成一个高开低走的走势，而苹果可能走入四浪的调整，请大家注意，所以下周会非常非常有趣，请大家注意苹果。那么大家都在抱怨啊，苹果这些大股票已经拿走了所有其他股票的这个涨幅啊。其实现在大家都非常非常的苦闷悲观啊，
都觉得好像这个是实际上美国已经进入了熊市啊，除了几只大盘股之外，所以下周的股市我预计是会高开低走。那么我个人还是看好的一只股票呢，还是 Moderna 啊，本周呢遭到了由于它的这个流感的疫苗呢，使得这个股价呢出现了一个下跌啊，但是我认为这个股价还是应该高开低走。低开高走，冲击前期高在376或者到388左右。好，谢谢大家收看，下周同一时间再见，拜拜。